级宣杯，在彰化有一名18岁的林姓少年，才刚刚拿到驾照2天之后，他就到139线骑车兜风，而这个路段的限速呢是40公里。林同学一次是没有注意到而超速了，结果他在短短1个月之内就被开出了16张罚单，以每一张罚金1200块钱来计算，他的罚款金额啊，总共是高达了19200块钱。监视器画面拍下机车呼啸而过的瞬间，车主获得超速罚单1张。不过最夸张的莫过于这位白衬衫骑士，除了这张罚单之外，他短短1个月就被开罚上万元。原来这位白衬衫骑士是18岁的林同学，他才刚考完驾照的2天就到彰化139线来回兜风，但这一兜风不得了，8月22号被开罚5件，9月11号又来了6件，没想到9天后又来了5张超速罚单，1个月内3天被开16张，以每张1200元计算，罚款高达19200元。他应该要注意一下吧。对不对？要注意一下，没有注意到，跟钱过不去，没办法，太夸张了。他考上驾照应该是太兴奋，所以才会来这里试车。林同学被开罚的路段限速40公里，但他16张罚单时速都在60到80之间。林同学的家长2个礼拜陆续收到罚单，实在气炸。不过林同学的机车是上课交通工具，家长也不能没收，只能再三警告。超速部分大约20000件，在这段期间我们车祸有降低了29件，然后整个降低了27%。除了1个月被开罚16次的林同学之外，另外还有4人各收到10张罚单。民众行经该路段，务必遵守限速，以免荷包大失血。记者戴荣茂彰化采访报道。